一刚躺下来没多久就咳。哦，那是胃食道逆流哦。那个的确是有可能胃食道逆流，真的很严重都不去处理的话，它有可能因为胃酸的冲刷导致食道那边的细胞病变，就有可能会有癌化的危险。最严重你要好可怕是这样，好可怕。中医治疗的方式有什么样的差别？差别的话，如果是以我来说啦，我开这个肠胃的药，我会饭前吃药，哦，因为很好酷哦。多的药都是饭后吃。对啊，但是处理肠胃啊、胃食道逆流啊、胀气这一类的，我都会建议饭前吃。所以我那个药会调整，就是可以固胃。你吃完药之后，隔30分钟再吃饭吃东西。我有没有一个紧急穴道可以先稍微舒缓一下我的不适？哦，有哦，我们那个穴道呢是在手上。哦，我们用3只手指头在横纹的地方稍微比一下。哦，第3根手指头的外侧外缘地方，这边两条筋的中间啦。好，这样子按下去，要按到酸胀感，这个穴位叫内关穴。哦，我们有一个口诀叫做内关心胸胃，就是它可以处理心、还有胸、还有胃3个地方的问题。所以如果说你有胃食道逆流，当下很不舒服又没办法找医生的时候，你可以2手轮流按这个内关穴的地方。